咁我叫李玲啦，就可以叫我做 Li Ling 啦。咁我上年2018年就喺香港演藝學院嘅 TA School 裏邊讀 Fast Track， 就主修 Costume Making。咁我入嚟讀之前嗰兩年就喺 Poly 裏邊讀 Fashion Design 嘅 High Dip 啦。咁點解會突然之間轉咗嚟讀，而唔喺嗰邊繼續讀落去呢？嗰邊嘅學習裏面關於整衫嘅技術就比較少，真真正正落手整一件衫，或者係好專門咁樣去教一啲整衫嘅 technique 啊，咁我就選擇咗入嚟讀。咁呢個課程主要嘅特點就係可以教你落手落腳去整一件衫啦，咁另外就會俾機會你跟唔同嘅 production。咁當中就會去幫啲演員化妝、set 頭同埋處理一啲幕後嘅工作。外面地方沒有的東西就是在這裡可以一度跟梳一度去用你平時上堂學的東西去實踐，外面可能只是去做一件衣服而不會去關於舞台，還有這裡就比較少人和多些老師，不懂的時候都可以立即問，相對以前就是只有一兩個老師，但是百多個人一起學的時候就沒有學得那麼細緻。一年的 Fast Track 其實某程度上是比我了解一下舞台幕後的工作是關於做些什麼，實質幕後做 costume 是什麼一回事。而讀完這一年之後，你會發覺其實自己都還有很多不足之處，那就可以讀多四年持續這一行裡面繼續發展，學得比較深入一點。我覺得在讀書最重要是喜歡舞台，以及真的喜歡整衣服這件事，以及不怕辛苦，因為在讀書基本上就要0923樣去上學，夠主動不怕跟人去溝通講嘢，因為在舞台上做事其實最重要就是跟人去溝通，才會可以一起去解決同一個問題。